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感谢主，在今天晚上又是一个祷告的日子，我们要让圣灵能够与我们同在。这时候，你们预备心了吗？你们预备心了吗？预备好。预备心的话，请在我们的留言板说预备心，预备好了。这时候，当我们在预备心的时候，我们要求圣灵引导我们，求圣灵充满在我们的心。在今天这个夜晚，神要行神迹，在这个夜晚，神要用他的圣灵能够帮助我们，我们要随从圣灵。这时候，我们一起来开口来祷告。不论你要用什么言语来祷告，我相信主耶稣都会垂听我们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是的，主耶稣，感谢您在今天晚上，让我们每一个人能够真的是，不论是在线上聚会的，不论是在线上看的每个弟兄姐妹，能够在你的面前，能够真的是来用全心全意，能够来敬拜你，来赞美你，主耶稣。求你的圣灵能够帮助我们每一个人，我们在每一个家中，每一个家人都能够透过这个线上实体的聚会，能够看见你神的充满你的圣灵，能够在这个当中。谢谢主耶稣，感谢赞美你，感谢赞美你。我不知道你们那个留言板里面是写什么样子，但是我可以跟你们说，我真的非常想要实体聚会。我不知道你们跟我一样，你们是不是也想要实体聚会？这时候你在留言板说，我好想实体聚会哦，因为今天晚上神的恩典要降临。我们这时候，我们一起来开口来敬拜他，我们一起不管是用言语，不管是用跳舞，我相信主耶稣的恩典都已降临了。哈利路亚，阿们。成为富足，瞎眼的看见，爱哭变为跳舞，地界山洼都填满，崎岖成为平原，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再次宣告，将软弱变为刚强，贫穷成为富足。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那成就的事。成为富足，神是以瞎眼得以看见，让瘸腿的行走，他是行神迹的神。哈利路亚！我们再从头说，将软弱变为刚强，贫穷成为富足，瞎眼的看见，爱过变为跳舞，一切山洼都填满，崎岖成为平原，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试炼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试炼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一起说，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
崎岖成为平原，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胜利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再次宣告你的能力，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胜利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一起预备好了吗？神的恩典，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神的恩典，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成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你的能力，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胜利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再次宣告你的能力，你的能力不比我战胜胜利和艰难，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在恩典深处，重担都变为轻省。神的恩典已降临，喜乐充满我们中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再次说，依靠全能神，没有难成就的事。哈利路亚！我们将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神的恩典是够我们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是的，耶稣，我们知道你有多爱我们。你说我们要尽心、尽力、尽性、尽意的去爱你。当我们每次在你的话语当中去思想你的话语的时候，你的爱永远何等的大，让我们感受到何等的深。主啊，是的，我们爱你，就像你爱我们一样。这时候，我们一起唱这首歌，跟神说，你有多爱他。你爱对我坚定无疑，感谢你恩典和怜悯，有首歌从我心升起，赤身单单敬拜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走过
死境，你爱永不止息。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听我全心呼求，你许都坚定，耶稣，我爱你。主啊，是的，我们爱你。我们再从头说，你爱对我坚定无疑，感谢你，主，感谢你恩典和怜悯，用首歌从我心升起，只想单单敬拜你。主啊，耶稣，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走过人生四季，你爱永不止息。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听我全心呼求，你许都坚定，耶稣，我爱你。再一次说，耶稣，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走过人生四季，你爱永不止息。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听我全心呼求，你许都坚定，耶稣，我爱你。这时候我们一起来祷
稣我爱你，我们再一次说耶稣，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走过人生四境，你爱永不止息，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听我全心呼求，你血肉坚定，耶稣我爱你，听我全心呼求，你血肉坚定，耶稣我爱你。是主耶稣，谢谢你，感谢你。我们知道你的爱长阔高深，谢谢主耶稣，你让我们在出生以前你就认识我们了，因为我们是你最珍贵的宝贝儿女。求你继续来保守我们，看顾我们，在今天的祷告会完完全全交托给你。祷告奉靠主圣名来求，阿们。哈利路亚！感谢主啊！今天我们正是我们奥运很多的精彩的赛事在转播，但是我们因为爱主，我们周三的祷告会，我们仍然一起来到圣殿我们祷告，我们在我们线上我们祷告。感谢主哈！我相信大家这几天都会看到精彩的奥运的赛事哈。感谢主，让我们台湾队也能够有1金2银3铜哈。不知道大家年轻人有没有知道我们得到什么奖项？金牌是什么？举重啊，举重还有一个铜牌哈。对，可能还有会再加一个也不一定哈。对，那我们还有什么奖牌？那个银牌是什么？柔道。柔道，哇，那个帅哥哈。没错。还有一个是什么？铜牌。射箭。哦，对。对不对？射箭，哇，跟那个韩国队哈，真的拼的哈，我们会非常精彩哈。那铜牌我们有看到一个是什么样的铜牌？周九混双的铜牌哈。对。哦，真的不简单哈。我们还有一个跆拳道哈的铜牌哈，那个一个19岁哈，感谢主哈。我们今天可以用一点时间哈，好不好？我们真的为我们的台湾的奥运的选手哈，我们为他祷告。接下来可能今天昨天晚上我看这个庄智渊，我们高雄市的哈打桌球，他是桌球教父哈，40岁了，拼那个埃及呢到第7场哦，不幸可能是真的有年纪了，撑不到7场哈，就可惜输了哈。但是大家真的为他能够这样的一个争取一个胜利哈，真的拼尽，我们都非常感动。那我们也看到今天下午有一场很精彩的赛事哈，就是刚才就是我们台湾的羽球一哥周天成那个是真的打到第3局胜很多，又被追过去，然后又追过去，又被追过去，最后终于稳住了真的他能够打赢加拿大这个年轻的选手真不简单真的太拼了他晋级就进入8强下午我相信他是台北纯福音教会的会友年轻人很敬虔我相信
纯福音教会大家都在电视机面前为他祷告，为他加油感谢主终于他能够进入8强所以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真的也为这些选手很多我们可能不认识，但是我们所关心的，真的我们为他们祷告，让他们在那里有平安，而且他们的进行的比赛有好的成绩。我们开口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赞美你，主啊，让台湾能够参加东京奥运。我们看见他们的拼劲，他们为了要为国争光，他们很久的一个预备训练，严格的训练，主啊，谢谢主，让我们这次有最好的成绩，主啊，我们不仅能够拿更多的奖牌为国争光，主啊，让台湾在这世界能够让更多人能够认识台湾。亲爱的主，我们将我们继续的选手，主啊，他们无论是桌球、羽球，主啊，让他们能够有好的成绩。主啊，我们谢谢你，赞美你，与他们同在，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的名，阿们。感谢主我们这几天应该是有大学的指考吧？是结束了吗？还没有，第一天第一天而已我们真的要为我们这些指考的孩子祷告求神给他们能够有好的成绩，进入好的学校。那我们也来为我们的疫情也祷告疫情已经在下滑，但是还要再忍耐，还要再等候。那我们相信很快就，刚才我们的心仪姊妹也说，我们应该非常想要实体的但是我相信我们有时候要学习等候，快了，相信快了我们为了能够疫情能够真的是止住，我们也为能够有充足的疫苗不知道很多的我们的长辈都打了我们年轻人可能也快了我们真的为疫苗祷告。怎么能够有疫苗进来，这是很重要的有疫苗，我们有防疫力，我相信我们能够度过这样的疫情的难关特别牧师，大家看到牧师好像还2个多月而已好像不太一样了这个头发好像变白了老了才20岁感谢主也要为牧师啦，为我们的同工我们在疫情当中求主让我们都得到保守。好，我们开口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主啊，让我们今天聚集的时候，我们向你敬拜。主啊，你是软弱使我们刚强的，主啊，依靠着你，主啊，我们造凡事都能。主啊，我们将我们的孩子仰望交托给你。主啊，我们很多的孩子参加大学的指考，求你与他们同在，求你赐下恩典，求你赐下智慧，亨通的顺利的一个考试，让他们有好的成绩，进好的学校。亲爱的主，我们将孩子仰望，主，我们为这个疫情，我们向你求。亲爱的主，我们看见疫情已经渐渐在趋缓，让我们能够更多为此祷告，让我们疫苗的覆盖率能够加增，让我们有充足的疫苗，让我们打了疫苗没有任何的副作用。主啊，让我们能够借着这样的一个疫苗，让我们带来防疫的能力。主，我们谢谢你，让台湾能够度过这个疫情带来的伤害，让我们度过这个疫情难关。主啊，我们仰望你，交托你赐我们，感谢你，赞美你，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感谢主今天晚上牧师要接着上次有讲到Chuck Pierce 在讲逾越节的预言，那今天我讲第3讲要结束这本书我用的题目就是勒紧裤带，或是我们要财务转移那我们来读一段圣经这个经文在以赛亚书43章19到21节，可以打出来吗？我们一起来攻读神的话。来看我要做一件新事，如今要发现，你们岂不知道吗？我必在旷野开道路，在沙漠开江河，野地的走兽必尊重我，
野狗和鸵鸟也必如此。因我使旷野有水，使沙漠有河，好赐给我的百姓，我的选民喝。这百姓是我为自己所造的，好述说我的美德。感谢主哈，我们读了以赛亚书，相信上帝是在沙漠开江河，在旷野开道路。他所做的是人看为不可能的，但是在神没有难成的事，而且他要做新的事。Chuck Pierce 他在这一本逾越节的预言告诉我们，我们真的是好像活在一个充满冲突、矛盾的时代，我们必须要面对很大的征战。仇敌好像借着贫穷、借着疾病这种病毒，还有借着宗教，是整个世界带来好像一个撒旦魔鬼很猛烈的在攻击所有神的百姓。各位弟兄姊妹，Chuck Pierce 告诉我们，我们不能坐以待毙，我们真的要起来征战。我们的兵器就是祷告。我相信这一切的事情的发生，虽然恶者可以让这事发生，但是我们知道，好像圣经所说的，神的话所说的，地和其中所充满的都是属乎主，一切在神的手中。我们来到神面前就是祷告。感谢主，在这本书告诉我们，第一个我们现在所面对的提醒我们，第一个就是要勒紧裤带，裤带要好按这个腰带要束紧那这个表示什么呢？因为他在去年元月1号在灵修的时候，神给他说要勒紧裤带，勒紧裤带。这个是在美国大萧条的时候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词句，勒紧裤带，骨头要好按就是表示我们遇到很大的经济的危机所以他告诉我们要怎么样勒紧裤带呢？有几点就是我们要降低生活的水平，我们不能好像过去怎么花就怎么花，现在稍微要节制一点。我们要改变消费的习惯，过去再贵的东西都敢买，但现在可能要稍微控制一下。我们需要删减或是限制预算，无论每个家庭或是今天是哪一个机构、教会、国家都一样。真的，我们要开始学习简朴的生活，过较简单的弟兄姊妹。我们有时候其实我们所需要的也不多你再怎么吃也吃不了多少，所以我们要学习过简朴的生活。这时代真的大家太奢侈然后我们要消费再少一点再少一点，这叫勒紧裤带那这个他提醒我们，但是除了勒紧裤带，另一方面他说要去掠夺。掠夺这个字就是要去夺取，好像我们现在在奥运，你就是要去夺取奖牌嘛。你过去所付出了那么多的心力，就是要去得取奖牌，你不能放弃。所以这个掠夺的意思，原来是说，我去抢你的以不公平的方式利用好像不是很好的一个状况来达成自己的目的。这原来好像是不好的，但是这个地方他要告诉我们的，其实主要就是要去夺取，好像天国是努力的人去夺取的。那我们就应该怎么样？好好的管理我们所拥有的资源，不要被撒旦魔鬼夺走了。我们要去掠夺，我们要得到这些资源，而且按照神的法则去使用出来，哇，那这个资源就会更大。这个是今天我们应该要有的一个动作，除了勒紧裤带，还要怎么样？要去掠夺，我们要去夺取，我们要得到
神要我们得的资源啊。所以在疫情当中，我们知道，我们看到真的，台湾会讲稀累的哈，很多做生意的人真的没有生意啊，这个生活真的好像一下会咻，真的很惨的哈，没有收入啊，有的是硬撑啊，硬撑啊，这个员工也是要饭吃啊，硬撑。我认识在高雄有一些基督徒的老板呢，硬撑也是撑哈，但是真的，我们知道太难了哈，再下去就撑不下去了。所以我们因为这个疫情，和整个世界的变化太大了。现在我们很多的名词这些名词什么超前部署，但这是安慰的哈。现在又有一个滚动式的调整，那表示超前部署也不能有用啊，到时候也会改变啊。像我们这一次说防疫降级，但是只是微解封，因为这个染疫的人数上个礼拜4、礼拜5本来要降2级，结果因为多一点就腰斩了。所以我们本来应该99个还可以，现在50个整栋我们现在又从教会整栋大楼聚会同时间只有允许50个，这真的太少了。所以我们小会跟长子我们就决定说再严一点嘛，我们再忍耐一点我们真的要祷告，盼望8月15号8月9号之后，就来就是我们盼望现在那个礼拜真的求神怜悯我们所以我们在面对这样的一个世界的变化，各位就是要重整这个 Chuck Pierce 叫我们要重整，你要怎么样重整？属天的重整。今天读的经文其实就是一种重整。先知就是要安慰激励神的百姓因为上帝要做新事，上帝要重整，上帝要使受辱的以色列百姓，他们要归回他们的地方。这个对他们来讲实在困难了，被抓到巴比伦，怎么能够回得来啊？好像回不去了。但是先知跟他讲说可以的，你看连这个旷野的这个野狗啦，这些沙漠的鸵鸟啦，这些沙漠的动物他们都可以活下去的，他们都可以享受神在沙漠中也可以开江河，旷野可以靠到路，给他们有水喝，给有东西吃。当然神可以使这些受辱的百姓回到他们的自己的地方，而且神要更新这一切。神因着他的自己名的缘故，他必定是要使他的百姓来经历到神奇妙的作为。阿们吗？各位弟兄姊妹，我们现在真的是站在一个历史的好像要结束，另外一个要开始的一个当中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交战，一个征战，但是这个地方也是我们怎么样重整。这个重整的意思就是，我们今天有电脑，我们知道电脑我们手机发生有一些状况的时候，最好的方式什么都不会就是什么？重新开机。阿妹就是重新开机，因为有一些记忆体可能一些都不好的东西，不需要的一些垃圾要删除，但是你不会，就是重新开机这个是我们最可以理解我们现在的一个状况。各位，我们正在这样的一个重新开机、重整当中，要踏入一个新的未来。所以面对这样一个 COVID-19 带来的情况，我们要怎么样重新开机？我们怎么样迎向新的未来？这个地方Chuck Pierce 告诉我们几点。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神圣的暂停，神圣的暂停神圣的暂停就是我们要休息了，知道他是神。我们不要像过去就是忙着这个整个世界每天24小时不停的都是在乱不停的，没有休息的。所以 Chuck Pierce 特别提到一个地方，就是拉斯维加斯
所以拉斯维加斯他说这个地方啊，我们知道这是赌城呐，这赌城好像很多的赌博啦，好像在那边很多的不好的东西。但是他说，虽然那个地方有好像一个赌博很低俗的文化，但是其实在那一边也是有很好的有神的工作，神的救赎但是那个地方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它只有一个很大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这个城市永远不知道休息，这个城市永远不知道休息但是神让他们要重整。过去这个3个月，你知道拉斯维加斯他们在过去这些日子，因为有疫情，他们就是要停止，他们就是要停止，他们就是要暂停。神再次在提醒我们，我们真的是太忙碌了，我们开发的太过度了，我们让自然界能够休息好不好？我们也要休息一下好不好？许多时候我们会生病，其实吃药是 OK， 但是最好的是什么？其实就是休息。为什么有病？太忙碌了，压力太大了，过头了你承受不了了。感谢主，我相信神让我们在这个疫情给我们这个很好的信息，真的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是人，我们不是神，我们是有限的，我们真的要好好的让神助我们的一个我们可以安息的，不要抢夺了。神要赐福给你的，不要丢掉了。我们真的要安息，我们要按照神所赐我们的他的美好的创造，我相信你一定会得赐福。第二个，他还是告诉我们，我们真的是要束上带子。圣经里面很多地方教导我们要束上带子，好像这个以利亚要对抗这个耶洗别就是要束上带子。好像耶利米讲，他们真的面对很多的攻击，他们要束上带子。我们知道圣经里面主耶稣也叫我们要束上带子，仆人要束上带子，彼得前书也叫我们要束上带子，就是我们要真的警醒，我们要预备好，我们要能够专心的仰望神。今天去参加柔道比赛了，去参加举重了，举重的特别带子要束得很紧要专心仰望，他才能够成功。所以今天我们真的很重要的，各位，我们面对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我们弟兄姊妹可能有做生意的什么样生意？有的餐厅啦，有的洗衣店啦，有的书店啦很多的这些建筑的承包商啦，受到都很大的一个冲击。很多的中小企业可能就是撑不下去，所以带来这样的一个冲击，到底是很快会过去，还是不容易过去，还是会成为一个新常态？难怪恰克在告诉我们，我们要稍微消费我们的生活水平不要那么想要那么高，我们能够低一点，限制一下预算，我们过简单一点的生活，让我们消费少一点。我相信这个是智慧，这个是智慧。但是另外一个比较积极的，他说要内斗，要斗起，其实就是财务的转移。他在他所写的一本书叫《属天的揭开属天的征战计划》里面，他怎么写？我们已经享受富足的生活太久了，我们都享受我们就是有很好的退休的福利，我们有各样的这个资产，可能我们将来高枕无忧，好像那个财主一样对我的英文说，我可以享乐了，我有这么多的这些谷物，我吃不完了。我们可能想说我可以有很舒适的房子，我可以买很好的车子，我有很好的一些高科技的设备，好像这个不是不对的，但是要怎么能够这样呢？其实在圣经里面，当然主耶稣教导我们不要贪财，贪财是危险的，但是他却是在圣经中里面
谈到跟钱有关的议题，非常非常的多，表示主也是看重这个事情。各位，我们在这世上，我们应该要知道，神给我们的是丰富的，是富足的。所以成为基督徒，在过去的历史当中其实差不多特别在那个黑暗时代差不多跑出这个2种的金钱观2种的金钱观这个历史上跑出2个金钱观，一个就是好像这个金钱是不好的，鄙视金钱，我们要贫穷，人家天主教也是要贫穷那这个是好像通往天国的道路。但是另外一种是不好的，是落入对金钱的贪爱用曲解圣经来合理化自己挥霍无度的生活。各位，这2种都不好，这2种都不好。但是我们不要鄙视金钱，神仍然要我们能够得着他所赐的财富。所以我们都是读路加福音第12章29节，路加第12章29节，这句话真的很有意思没有出来，但我读耶稣说：人怎能进壮士家里抢夺他的家具呢？除非先捆绑那壮士，才可以抢夺他的家财。主告诉我们，你要去那个人的家中，你要抢夺他的家具，怎么抢？那边有一个壮士除非你能够捆绑他。那这个比喻就是叫我们知道，我们要得到这些财物，在这个时代，当然我们不应该有贪婪的人生，但是我们知道神交代我们的，我们不能被那壮士给我们抢夺，反而我们要把它捆绑，我们要得到这样的一个资源。这个是他要告诉我们的，他要告诉我们的，那就是我们成为神的儿女，其实我们应该利用神给我们的恩赐，我们的才干，我们的能力，我们那个属天的智慧，我们的祷告，让神真的他赐给我们的产业，能够我们不被脱窃，而且我们能够经营的美好，让这个神给我们的能够带来更大的一个果效。各位，真的就是财务转移不是要叫你只是有钱要来挥霍，而是你要用神给你的这一些资源，你好好去运用。1000再赚1000，2000再赚2000，5000再赚5000，让你能够成为一个忠心良善的好管家。你能够得到这些东西是神要给你的，而且你按照他的原则去做的时候，神要加倍的赐福你。各位，你就是要把握了这些原则。我们知道，当我们不好好管理我们上帝给我们的这些产业资源当然有时候很多的这个社会的结构、社会的不公义会掠夺很多人，使很多人能够丢掉这些东西。但是当然我们神的儿女，我们应该有这样的智慧，这样的智慧就是我们要好好去运用。今天早上我们在早祷读了传道书第11章第1节说：当将你的粮食撒在水面，日久必能得着。大家读了这一句好像不飒飒，但是我们何牧师有解释了我们好像去做投资，我们去管理、去经营，我们去贸易，我们这样的一个资源，我们要不是要超短利很投机，就是没有了有时候投资股票也是2种，一种是投机，一种投资，但是这有时候一线之间很难分别但是真的，倘若你是能够善于去做管理、做投资，你会得到很大的祝福。而且这些祝福不是自己来享受，你要按照神给我们的去使用，而且去给人，说要给7个人、8个人，那你就是要去人家需要的时候，遇到灾害的时候，你应该给了出去。感谢主我因为担任高雄基督教福音联盟的理事长，那我们希望说，主
在疫情过后，没有一个教会撑不下去。很多牧者可能谢礼没有奉献，画不出来，但是我们可以帮助他们渡过难关。感谢主，我就发动让爱河涌流，让爱河涌流把爱能够真的我们分享出去反而那个爱就越多。感谢主，一发动，我们就很多有资源的教会愿意来帮助没有资源的教会，我们就可以帮助20-30间的教会牧者，我们可以帮他虽然不是很多，但是可以帮他度过这个难关。感谢主，这当中我们就经历到很多神真的很奇妙的。有一个教会的姊妹他跟牧师说：“牧师，我看到这个信息我要奉献20万。”牧师当然很高兴，哇，他要奉献20万，为什么他能够为这个事情奉献20万？感谢主，他说：“牧师，真的不骗你，我有投资一些股票，那个股票已经放了几十年了，那股票刚好是现在是好像梁子丢在水面上，水面就是航海的航运的。现在在疫情中很多不好，但是海运非常好，所以股票涨得非常高，所以获利非常多，他就可以按照神的原则去祝福别人，因为神祝福他非常的多。所以那个关键的原则是什么？要给出去。当我们能够按照神的心意去给出去，去用在他的国度，用在需要的人我们能够好好去使用应用，神的祝福就会更多进来。感谢上帝，我们在高雄也有一个弟兄，他虽然现在疫情很不好，他做餐厅很困难，但是他说神也感动他不仅要撑下去，而且神也给他足够的恩典，然后他也要奉献去关怀这些需要的。所以我们会看到，就是当我们在神的心意当中，神要使财富转移，对人来讲好像很困难，但神呢是很容易的，这是神做的。所以恰克特别告诉我们，最后牧师要告诉我们，有一些在神所给我们的一些倍增法则我们要去内夺，要夺取，就是积极的好像那2000的、5000的，这是一种倍增跟使用的一个思维。我们应该有这样的思维，我们不要好像以前在中世纪的黑暗时代，禁欲主义的思想，好像我们就是要贫穷虽然圣经没有叫我们贪婪，但是圣经绝对没有叫我们一定要贫穷。我们看在圣经里面，很多人，无论是我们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约瑟大卫、但以理，每一个人都是富足的人，神都给他很多资源。纵然在新约里，无论是彼得，无论是保罗，都是一样。所以我们应该要按照神的原则去做，这是恰克要告诉我们几个原则。第一个就是使用的原则，我们好好去领受神的祝福的时候，你要按照神的心意去做。这个以利沙帮助的那个寡妇负债了，因为丈夫不在了请她去拿了很多的瓶子，先知就开始倒油，他拿了多少瓶子就装了多少油，那油就去卖要去还债。你得到钱的，有债就是要还而且你得到这些东西交在神的手中，神就会带来很大的祝福。好像我们耶稣在旷野给5000人吃饱了，就是这个原则。当这个孩子门徒把他带过来，他有什么东西？5饼2鱼，虽然看起来是没什么，但是因着按照神的原则，就带来5000人，甚至是男女加起来，小孩加起来是超过1万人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天国的原则，神的原则。第二个，出手果子的法则。当你能够把出手的果子献上，把最好的献上，神就加倍的赐福给你。我们知道亚伯拉罕他去攻打那个要抢夺的那些王的时候，他得到很多东西，他没有独享，他把它献给这个
麦基洗德，比我更配得的，我1/10就给了他，神就跟他立约啊，他就得到很大神的赐福。我们看到那个撒勒法的寡妇，他自己跟孩子想说，在这个饥荒当中，就是饿死了，至少要吃一餐饱。但是先知说：“你先做饼给我吃，啊，做先给我吃，把出手的果子先给神的先知、神的仆人。”哇，他经过了饥荒，他也没有饿死。这个就是神的法则。好，第3个法则就是一个持久的法则，你要坚持下去。在圣经里面，我们知道，耶稣讲了，我们祷告不要灰心哦，那个酗酒的寡妇，那个不义的官司不理他，但是他一直求死产活产，后来就为他伸冤了。这个就是一个持久的法则，能够坚持，你的祷告能够坚持吗？你有足够的信心吗？在这世上有这样的信德的人吗？各位，我们在疫情中，我们要学习这些法则。第4个，这个法则就是玛利亚的法则。她为了要尊荣耶稣，要把最好的献给耶稣，她把她一生的积蓄，这个真的拿打香油倒在他的脚上，还用头发去擦他。哇，门徒现在你这个真的是太浪费了，但是这个叫做美好的浪费，为主做的，再多都没有浪费。主称赞他，他所做的事，普天下都要来传扬。各位，我们要能够握住这样的一个法则。我们若是能够握住这个法则，神的祝福就会临到。第5个就是给予的法则。刚才我讲说，我们要财务转移，其实一个关键就是给予，因为神爱我们，他将他的独生圣子毫无保留的赐给我们。他既然愿意差派他独生子为我们而死，还有什么东西他不给我们呢？所以我们知道这个给予的法则是很重要的。当苏联的妇人能够把资源给有恩膏的人、配得的人，以利沙，他就带来很大的祝福，不仅能够得到孩子，孩子也能够得到医治，他就领受了神从神的仆人先知以利沙来的祝福。最后一个就是敬拜的法则。当我们在信心里面敬拜，让我们灵能够提升，我能够献上，那个时候就完全不同。好像亚伯拉罕要到摩利亚山要献祭，要把上帝要他把他最爱的100岁才得到的独生的儿子以撒献给他。亚伯拉罕就是这样做的，他能够凭着信心顺服神，所以当他能够这样顺服神的时候，信靠神的时候，神当然就彰显他的荣耀。当他这个祭坛做好了，这个木材排好了，要把这个祭物放上去了，以撒放上去了，绑起来放上去了，拿起刀要把它砍下去了。神说：“等下，就他妈的，我知道你真的是顺服我的，我知道你是顺服我，你做这个事，你不留下你的儿子不给我。”所以现在论福我是要赐福你；论子孙，我要让你的子孙好像那个天上的星星、海边的沙，我要赐福给你你要得着仇敌的城门。哇，这个应许是地上万国要因你得福。这个就是神，因为亚伯拉罕他能够在信心中敬拜献祭，神悦纳他，神就为他预备最丰富的耶和华以勒。各位弟兄姊妹，今天感谢主，让我们借着 Chuck Pierce 告诉我们，真的我们要热情酷待，大家生活方式稍微改变，但是我们真的要开始调节，不要太忙。
神要我们守安息、守主日，所以我说，聚会不停止哈，礼拜不停止，我们就这样去做。我们真的要勒紧裤带，也是要做，但是我们要去掠夺、去夺取神给我们的资源。我们真的神若是你是合乎他的原则，他一定是会给你。我相信神必定要赐福你当我们跟神的心意对齐，我们能够学习属天的重整、神圣的暂停、树上带子、财富转移，一定会到。我们能够掌握天国被真理使用的这些法则来做事，神一定要恩宠你，神一定要赐福你，好不好？我们这个时候要来祷告。今天我们牧师选一首丰盛的应许这是赞美之前的很棒一首诗歌。我们来敬拜，我们也来祷告。阿们。哈利路亚。我们一起凭着信心来唱这首歌。你仰脸保守你所爱的，你护庇永远不离不弃，你将我从淤泥里捧起，放我在你的手心。再一次你仰脸，你仰脸保守你所爱的，你护庇永远不离不弃，你将我从淤泥捧起，放我在你的手心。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去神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再一次说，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去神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各位弟兄姊妹，我相信神丰富的应许都不会落空。阿们。神是掌管一切的神。阿们。地安其中所充满的都在他手中。阿们。神是做新事的神，在他没有难成的事，他可以沙漠开江河，旷野开道路。好不好？为我们自己祷告。无论你现在我们遇到的疫情带来的冲击如何，我们的光景如何，但是我们用信心来宣告，我们知道神丰盛的应许，他是要赐给我们，我们能够成为一个忠心良善的好管家。我们是1000的，我们要去赚1000，2000的赚2000，5000的再赚5000。我们要真的很认真的、很专注的仰望神的，要去管理，我们要去经营，我们要去夺取，好不好？我们真的为自己祷告，好叫我们在疫情过去，我们能够站立得稳，而且我们要经历神丰盛的恩典。各位弟兄姊妹，我相信有弟兄姊妹已经经历到了，你已经经历到了，你要按照神那个倍增跟使用的法则，给予是一个关键。当你能够愿意为神给出去，真的是按照神的法则去做，神必定要加倍的赐福给你。我们开口祷告，哈利路亚！是的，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啊，你丰盛的应许，主啊，我们用信心来宣告，主啊，当我们
能够知道，神啊，我们成为一个好管家，我们好像那个领受1000的就去努力得1000，2000的得2000，5000的得5000，主啊，我们按照神你赐给我们的，我们要去做神要我们去做的。主啊，我们能够把那个出手的口子献给你。主啊，我们能够按照你的吩咐去做你所要我们做的，按照天国的法则去做。主啊，甚至我们看起来是很浪费的，但是神也是你要我们做的。主啊，我们愿意给出去。主啊，我们愿意用信心来仰望，来敬拜神。我相信那不可能要成就。主啊，每个弟兄姊妹要去得到神要给他们的资源，神要让他们领受你的丰富。所以主，我们感谢你，赞美你。哈利路亚。弟兄姊妹，我们要再来祷告。在疫情当中，我们为弟兄姊妹能够有健康的身体。让我们打疫苗的，都能够很顺利；还没有打的，很快能够打到。让我们都有健康的身体。我们也为身体软弱的肢体来祷告。我们为王松兰弟兄、陈素清姊妹、吴佩玲姊妹、潘朝瑞弟兄、叶明弟兄、林清明弟兄、庄锦丽姐妹，还有那个易金姐的儿子国斌他。脑瘤的手术，我们所知道的可能更多。我们在周报很多在代祷了，或是你身边有人要代祷了，我们凭着信心为他祷告，求主医治他，让他恢复健康。我们开口祷告，哈利路亚！主啊，你是医治我们的神。主啊，我们知道你有大能。主啊，我们把我们的弟兄姊妹带到你的面前，我们奉耶稣的名，靠着十字架的恩典，靠着十字架所成就的。主啊，你受鞭伤，我们得医治；你担当刑罚，我们要得到平安。主啊，你的大能的手按手在这些软弱的肢体身上，有生病的弟兄姊妹身上。主啊，把王中人弟兄、陈淑清姊妹、佩玲姊妹、超瑞弟兄、叶明弟兄、秦平弟兄、锦丽姊妹，主啊，还有一金姐的周斌，主啊，你的医治在他身上。主啊，我们要奉你名宣告你医治的大能在身上。所有软弱的弟兄姊妹，你医治的大能在他身上。主啊，你释放，主啊，释放你属天的平安。主啊，你恢复在神你给他的美好的健康。主啊，我们感谢你，赞美你，谢谢主，赞美耶稣，哈利路亚。感谢主，最后我们希望为了不仅是台湾的疫情，世界各地的疫情，很多地方都很严重。我们看到最严的或许是巴西，我们看到有时候印度、印尼、马来西亚、泰国，甚至韩国、日本这一次冬奥，一天确诊就3-4千个人。我们看到各地的疫情，那我们看到战乱。不仅过去在香港、在缅甸，可能我们知道，在过去的叙利亚，在这个很多地方，真的是我们真的求主怜悯。撒旦魔鬼借着各样东西在攻击我们，看到天然的灾害，我们看到在中国的郑州水灾那么严重，我们看到在欧洲水灾，德国。许多地方威尔士水灾非常严重，我们看到美国的火灾非常严重，俄罗斯也一样，好像是末日一样。但是各位弟兄姊妹，我们确信，当我们寻求他，我们祷告，神若怜悯，我们必定会经过这些灾难，我们要领受他赐给我们的平安。我们开口祷告，哈利路亚！是的，主啊，我们真的来到你面前，主啊，我们说，主啊，怜悯我们，怜悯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主啊，我们自愿祷告，寻求你的面，主啊，要远离我们的恶行。主啊，为了世界，我们看到充满了疫情带来许多的痛苦，主啊，很多人丧失性命，因为战乱。主啊，因为内战，因为彼此的内斗，主啊，带来很多的冲突，很多的伤害。无论在香港、在缅甸、在叙利亚，主啊，在伊拉克，或在以色
色列，在巴基斯坦，在阿富汗，主啊，许多地方，主啊，看到天然的灾害，水灾，土石流，主啊，看到火灾，主啊，我们真的是看到整个世界的灾难，主啊，你怜悯，主啊，你怜悯，主啊，这不是你要的，这不是你要的，这不是你要的，主不是你要的，主啊，你要是我们，你创造的世界是美好的，主啊，因着我们的罪，让撒旦魔鬼有机可乘，他来破坏，借着贫穷，借着战争，借着疾病，借着各样各式的攻击，主啊，我们要奉你的名宣告，我们要捆绑那个壮士，捆绑那个壮士，那些偷窃杀害毁坏的，我们要捆绑他。主啊，我们要得着你赐给我们的丰富，这是你对我们的应许，这是对我们再来敬拜他。哈利路亚。我凭着这些人去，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取这美好的事。我凭着这些人去，你眼泪永不失去，看见美好应许，拯救荣耀全都归你。再次说，我凭着信心，我凭着信心而去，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取这美好的事。我凭着信心而去，你眼泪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拯救荣耀全都归于你。我等候主，我相信，因我永不放弃，世界也不能夺取这美好的真理。我等候主，我相信，你旨意要我听，看见美好应许，拯救我全心全意敬拜你。是的，主，我们看到美好的应许要成就，阿阿门，门，我们要全心全意的敬拜你。阿阿门，门，主啊，撒旦魔鬼就好像盗贼一样，来就是要偷窃、杀害、毁坏。但是主，你要赐给我们就是生命，而且有丰盛的生命。阿门，主啊，我们要奉你的名要宣告，这世界虽然有仇敌的偷窃、杀害、毁坏，许多的贫穷，许多的战乱，许多的疾病，许多的天然的灾害，这都是仇敌要来攻击我们。但是主，你的应许是美好的，你的创造是美好的，我们要奉你们宣告。主啊，我们要有属天的重整，我们要与你对齐。主啊，我们按照你的心意来应用你给我们的恩赐，你给我们的资源，我们要爱护你赐给我们美好的地球，我们要爱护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体。主啊，我们领受神的祝福，不是要挥霍，乃是要按照神的法则去使用、去给予、去祝福。主啊，让神的国得到更丰盛的荣耀彰显出来。主啊，谢谢你，让我们能够按照天国的法则。我相信神，你必定要让我们经历到你的丰盛。主，谢谢你带领我们今天晚上的祷告会，我们把颂赞荣耀都归给你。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与感动，与你们众人同在，能够胜过这一波的疫情，能够领受神丰盛的恩典，直到主耶稣基督再来。阿们，阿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让我们拍掌，哈利路亚！感谢主，让我们今天能够敬拜，能够祷告。我相信神是要赐福你。我们今天的祷告会在此结束哈。大家都是还有这个奥运比赛，我们为他们加油，哈利路亚！感谢主，盼望我们能够得到最好的成绩，这一次的东京奥运，哈利路亚！阿门。
Ich sehne mich nach einem Ort, wo alles Leid ein Ende hat. In was ich mit den Augen sehe, kann meine Seele nicht verstehen. Ich weiß, du hast den besten Plan, auf den ich mich verlassen kann. Auf jedem noch so schweren Weg schau ich auf das, was nie vergeht. Die Ewigkeit ist mein Zuhause. Du hast sie mir ins Herz gelegt. Auch wenn ich sterben werde, weiß ich, dass meine Seele ewig lebt. Und diese Hoffnung wird mich tragen, bis ich dir gegenüberstehe. Ich weiß, ich bin nur zu Besuch, denn wahre Heimat gibst nur du. Als Bürger deines Himmelreichs werde ich für immer bei dir sein. Die Ewigkeit ist mein Zuhause. Du hast sie mir ins Herz gelegt. Auch wenn ich sterben werde, weiß ich, dass meine Seele ewig lebt. Und diese Hoffnung wird mich tragen, bis ich dir gegenüberstehe. Mit Fokus auf die Ewigkeit leb ich für das, was ewig bleibt. Das Ziel vor Augen Tag für Tag, bis ich den Lauf vollendet hab. Die Ewigkeit ist mein Zuhause. Du hast sie mir ins Herz gelegt. Auch wenn ich sterben werde, weiß ich, dass meine Seele ewig lebt. Und diese Hoffnung wird mich tragen, bis ich dir gegenüberstehe. Ich werd dir gegenüberstehen.